哎呦，进去。哟，好热闹！各位贪官同学，我是新任贪官林天宝。洗心革面，争做清官。我贪官还没做好呢，怎么做清官呢？要不各位先传授一些做贪官的经验，让我先做好贪官再说啊！洗心革面，争做清官。你叫林天宝啊？啊，你是？向未来的清官致敬。洗心革面，争做清官。看什么看？有没有一个姓林的贪官来过？来了，早就上课去了。搞得这么恐怖啊！哎，林大人，这是什么呀？这个我最熟了，金元宝。告诉他这是什么？臭狗屎，金钱如粪土。好，你们把它当粪土，我要。哈，你要，你要。来啦！林大人，这是什么呀？这个我就更熟了，美女呀。告诉他这是什么？粉骷髅锁面鬼。林大人，可否听说过万恶淫为首，百难色为先吗？我只听说过您在花下死，做鬼也风流啊！叫你风流，叫你风流！哎呦，啊！哼，你敢殴打超提名官？哼，还有你们是人吗？你们还是当官的吗？见钱眼不开，见色心不跳。我看你们全是粪土，不爱美女，你们断子绝孙啊！你们，我的话说完了。那就让你去爽，带他去禁闭室，让他欲仙欲死。把人带过来。你什么你？进了这个门，就不知道你什么时候能活着出来了。带进去。不要啊！不要进去。老大，这样的刑罚是不是太严厉了？会死人的，没几个人扛得过去的。像这种社会败类，死有余辜。打！哎呀！你罚我，哈哈哈！你罚我，哎呦，你罚我吧！没人。你们干嘛？你们要干嘛？不！哎呀！开门啊！救命啊！哎，奇了怪了，这街上一个人都没有，门又都开着。那儿有个饭馆，过去看看。是。有人吗？哎呦，客官，来，您请坐啊。坐。二位客官，您想用点什么呀？随便啊。哎，老人家啊，这儿到底发生什么事儿了？街上一个人也没有。哎呦，客官，您是外地来的吧？您不知道，我们这儿新来了个县太爷，不知道为什么疯了，非要审案子。胡说！在县衙里审案子乃是天经地义，怎么说是疯了呢？您有所不知啊，我们这个县里啊，这么多年来就没有违法乱纪的，人们夜不闭户，
这您都看见了，这店门这都敞开着，不怕有人来偷。哎，您说就这样的地方啊，这县太爷还要审案子，你说他不是疯了吗？哼，没有人违法乱纪，怎么可能？这儿离伏虎山近，谁敢犯法？这里的山大王很凶是吧？不，他人很好，他仗义疏财，哎，扶危济贫，就连小店这都是他给的钱开的。听说他只惩贪官，不反皇帝，这是真的吗？是啊，他在山寨上供的是关老爷的香，而且还供着当今皇上的香。他呀，最钦佩当今的万岁爷了。为什么？他说啊，当今的万岁爷是罗汉转世，哎，知道吧？哎，那是千古第一明君呐。这上古的尧舜禹汤，都是古代最贤明的皇帝。这当今的皇帝跟他比什么呢？哼，别胡说，这话要是让谢英雄听见了，非送你去培训班不可。什么培训班？啊，伏虎山有各式各样的培训班啊，把这个坏人变成好人，把这个贪官变成清官。真是大快人心！前面的贪官林天宝也被抓到伏虎山学习班去了。哎呀，好啊！哎，几位客官，来了，走，来，吃点什么呀？好酒好肉，给我上，快点，快点啊！不，我那几个伙计还没回来，几位客官，稍后。不行，快去，快去！好，这就。哎，老人家，是不是所有人做坏事都得送上山啊？哦，是啊。真不好意思，这次我们出门太匆忙，忘了带银两了。你看，可不可以把我们送上山啊？哎呦，客官，您是外乡人，我身上没有钱呢。这顿饭呢，就算我小老二请了。您呢，要是没盘缠，您可以上伏虎山跟他们借一些呀。得，还断了我抢劫的借口了。快点！哎，算了，再想别的办法。快点！上去了！快点！各位客官，稍后这位老兄，哎，打人呐！你怎么打我？不好意思啊，请问你们是不是对上伏虎山的路很熟啊？是又怎么样？是吧？不好意思啊。报官去！三爷，准备上山。是。快！能，就是他打的我！大胆，竟敢在这胡说八道！走，跟我上伏虎山培训班。走。请。大王，这两个人在下面闹事儿，被我带上来了。你下去吧。是。这是康熙微服出访时最喜欢的几种打扮啊。这是书生模样啊，这是商人的模样啊，还有老学究的装束。康熙重用谁，一般都会乔装打扮，试探一番，所以你以后有缘碰到他，千万得小心呐。先生请坐啊。山大王剑术不错啊。哎，这么说起来，先生您也懂得剑法喽？略知一二。哦，但我倒是要请教请教。可惜我身上没带剑呐。哎，这好办。先生，先用我的剑。那你用什么呀？我就……大家不要动，不要紧张，都下去。
如果我是官府的人，你是不是很害怕？先生太会开玩笑了，你怎么会是官府里的人呢？如果是呢？先生，你又在开玩笑，你怎么会是官府里的人呢？何以见得？从先生的言谈举止就看得出，先生绝非官府中人呐。哦，那你觉得我像什么人呢？先生谈吐不凡，举止不俗，并非一般之人。在我看来，一定是一个修为有加的画外真人。过奖了，来，咱们来比划两招。先生，在下已经输了。哎，这还没比划，你怎么就认输了？刚才先生用剑指着我脖子这一招，一看就是武当派最精妙的剑法，刚刚是我所学剑法的克星啊！你太谦虚了，我真有那么厉害吗？先生，我跟你说句实话，我是个从来不懂得谦虚的人。我谢放平时一把剑行走江湖，很少遇到对手。可今天站在先生面前，不知道为什么顿生了7分惬意。我哪有那么厉害？不，先生真的是很斯文。可是我站在先生面前，还是觉得像是站着一头雄狮，或者是一条蓬勃欲飞的巨龙面前。过奖了，真是过奖啊，不值一提。先生到这里来，不知道是为了什么事啊？我只是想来看看风景，所以就借故闹事上山了。先生是来看风景的，看风景好啊。那我带先生四处转一转。那感情好啊。好，请。好。先生，面对这么好的山景，你还不作首诗啊？哦，原来山大王也懂得吟诗啊。我不会作诗，不过我喜欢听诗。好。正所谓百年江山三惊梦，万里乾坤一时奇呀。玉置酒水汤放血，金桥六国汉登基。自古多少英雄汉，南北山头故土阴。这诗是谁教给你的？我师傅的师傅教的。你师傅姓甚名谁？这个我就不能告诉你了，我只能告诉你说我师傅是个老和尚，他的名字叫雪印。这首诗是我师傅的师傅教给我师傅，我师傅又教给我的。